Live, leave, leaf, close, close, beach, beach. Vabbè, giuro che non lo so. Pensavi che non avessi una bella pronuncia perché hai problemi con la bocca? Hai mai pensato se non hai mai ascoltato bene? Come riesci a pronunciare bene? Non hai problemi con la bocca, ma hai problemi con le orecchie. Ciao a tutti, sono Chloe, studio linguistica e comunicazione internazionale. Seguitemi per più consigli interessanti sullo studio delle lingue. 我在本科学习意大利语的时候，我们每天早上都会进行晨读。我当时就发现了很多读音非常不好的同学，他们有一个习惯，那就是早上晨读的时候，从来都不会听听力，而是自己直接读。那么结果会怎样呢？你读出来的所有的东西都是你自己想象出来的。 那今天来跟大家分享怎么去练习一个漂亮的发音。首先，认真听，不管你是听听力，还是听电影、听歌，只要你听得足够多，哪怕你对它不那么关注，也至少会它有不一样的感觉。第二步，忘记你母语的发音方式。其实呢，每一个语言都有自己特殊的发音方式和发音位置。比如说呢，中文其实是一个非常内敛的语言，我们说很多话的时候，我们的嘴型 是非常小的，但是英语呢，它有非常多的开口音，也就意味着我们说英语的时候，嘴巴要张得更开一些，而我们的发声位置呢，也是比较靠前，在我们口腔的位置，而英语的发声位置呢，更高、更偏厚一些，就像 Kim Kardashian， This is so awkward。 最好是在一开始就尽量的让自己的发音方式去靠近它，因为当你发音的次数越来越多的时候，你的口腔肌肉的记忆越来越牢。那么接下来会发生的就是，如果你一开始就是标准的，那么你会越来越标准；但如果你一开始是错的，很有可能你会越来越错。今天先分享到这儿，如果对你有帮助，记得给我点赞。那我们下次见， 加油！ Live, leave.